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大经科注》第461页，461页，倒数第四行，倒数第四行。觉身诸佛，甚于日月之明千万亿倍。这是经文啊。本经光明遍照平原，诸佛光明所照圆净。本起前世求道所愿，功德大小不同，制作佛事各自得之，自在所作不为预计。阿弥陀佛，光明善好，甚于日月之明千万亿倍，千亿万倍啊。这一段经文呢很重要，为我们解决了一个疑问啊。我们很多人常常都想到佛佛道同啊，一切诸佛他所证得的都是圆满，没有欠缺的，为什么阿弥陀佛无论是医报正报都超过其他诸佛如来？这在理上啊有一点讲不通啊，应该是平等的，为什么他那么殊胜啊？十报土大家相同，这个可以理解，方便有余土跟凡圣同余土差别很大了啊，这是得阿弥陀佛威神加持也能讲得通。啊，但是他的超胜呢太多了，这什么原因？这经文上给我们说起来了，与你看，本起前世求道所愿，功德大小不同，这是真的。啊，凡夫初学的时候，这个求道所愿功德大小不一样啊，乃至于我们就说华严经这个菩萨戒位，实相位所修行的决定不一样，一直到实回向啊，到这个实住实行实回向实地所修的都不相同啊。法愿四弘誓愿是共同的愿，那是总结的，每一尊菩萨了都有他自己的本愿啊，因地法的愿不一样啊啊，所以果地上啊到做佛的时候，与他在因地里所发的愿决定相应。啊，因地里没有发的愿的，果地上不会现前。啊，这个解释我们就明白了。至做佛的时候，各自得知，自在所作，不为预计。
这就讲法尔如是啊，果报现前完全是自然的啊，没有预计的。由此可知，因地发愿修行都非常重要啊。那么今天阿弥陀佛给我们做了最圆满的启示啊，他所发的愿为什么会跟诸佛不一样？因为他参观了210亿诸佛刹土啊，210亿不是数字。如果是数字，这个数字并不大啊，这是表法。这一部《无量寿经》，它是属于大经，文字虽然不多，它的内容包括了小乘、大乘，包括了显教、密教，包括宗门教下。换一句话说，它的内容无所不包啊，没有欠缺，这是大经啊，跟华严法华可以等其相关啊，同一个法会也。那么210亿是大圆满啊，21是代表圆满，那210亿啊，这是代表大圆满，究竟圆满是这个意思。遍法界虚空界，一切诸佛刹土，他一个不漏，全都看到了啊，看到这，在看到的时候，对于一切诸佛刹土里面美好的，他统统吸收，他都采取了，就是他将来成就的这个世界里面一定有。诸佛刹土里头不善的，他都不要，所以他才超胜一切诸佛刹土。这个愿很多人没有的啊，可以说很多人疏忽了啊。那么在一切诸佛刹土里面修行的人，不要说是一切诸佛了，就是我们这个地球上，娑婆地球上啊，学佛的这些同学，我们宗派很多啊，中国小乘没有了，大乘8个宗，每个宗里都分派啊，派就太多了啊，跟我们邻近的日本佛教有13个宗啊，那么韩国、越南，这都是属于大乘啊，从中国传去的啊，宗派林立了。修净土的人不多啊，修净土真正对于阿弥陀佛，他从初发心修行的经过，一直到极乐世界完成这一段历史，明白的人很少啊，极乐世界怎么来的说不清楚啊。啊，那么由此可知，
自己所发的愿当然有欠缺。啊，到自己将来成佛，啊，过土现前，这个过土里头就有缺陷，就不圆满。啊，我们今天要圆满，确实别忘记，像阿舍王子一样，这经文在后头还没念到。啊，当年释迦牟尼佛讲无量寿经，这个小团体他们都来听经，阿舍王子带头，一共有50几个人，年轻人啊，我们现在一般人喜欢称为太子党，这个年轻人是太子党的啊，人数不多，都是王子，他们听无量寿经，听到世尊说明阿弥陀佛修学的经过，这段历史他们非常受感动啊，心里都想着我将来要做佛，要跟阿弥陀佛一样啊，他们只是起心动念的，没说话了，可是佛有神通，佛有他神通就知道了啊，不等他们说话，世尊就给他手机啊，告诉他你们将来一定会如愿以偿啊，有缘必成。我们今天学了无量寿经呢，我们将来要成佛了，要跟阿弥陀佛一样啊，这个很重要很重要啊。啊，我们这是现成的，阿弥陀佛去访问了211个佛国度啊，就是变法界虚空界所有佛刹他都经历过了，都去看过。我们不要这么麻烦，我们只要学极乐世界就行，极乐世界有的，我们将来的世界统统都有。那极乐世界真的是大圆满，它也是集大成，也是汇集本，汇集一切诸佛刹土啊，真善美的大乘，这个要留意啊，要学习啊。阿弥陀佛光明善好，胜于日月之明千亿万倍。啊，那么这是经上说的。可见弥陀光明绝胜诸佛。啊，绝是绝顶了，没有在他之上的了。啊，胜过一切诸佛。那什么原因呢？盖因前生愿力超绝，故今自然得知，也没有一丝毫勉强。一切法都是从念头里头生的。弥陀在因地有这么圆满的大愿。那这个大愿不是自己在家里想的，不是的，啊，是亲自经历所看到的，啊，诸佛刹土里有这些好的地方，啊，统统都要，啊，不好的统统都不要，是这么来的。是以经中啊佛云，这经中又说。阿弥陀佛威神光明最尊第一了，十方诸佛所不能及。
啊，现在我们知道了，我们相信了，没有怀疑了。为什么十方诸佛所不能及呢？十方诸佛所发的愿，没有去看过变法界、虚空界一切诸佛刹土，没有去考察过。啊，这是比不上阿弥陀佛的地方。阿弥陀佛之所以有这样缘分，那是因为他的悲愿无量无边。啊，他常常想着六道众生太可怜了，太苦了，这个世界上许许多多的世界有六道轮回。我们在华严经华藏世界品世界成就品里面看到啊，也有纯净的世界，没有三恶道的啊，也不少纯净的世界。啊，也有善恶混杂的世界，像我们娑婆世界就是善恶混杂，这里头有善有恶，有染有净啊。那么这个都是诸佛如来在因地修行时发愿不同啊。有人喜欢我的国土全是净土，没有秽土啊。有一些佛悲心很重啊，这些罪业深重的这些众生我来照顾，我来帮助啊。释迦如来就选的这种方式啊。弥陀他那里四徒具足，啊，跟娑婆没有两样，但是他以本愿威神加持，将四土变成一土，啊，变成一个清净的极乐世界。啊，这个是一般啊，很少人能想到的。啊，他在印度做比丘的时候想到。啊，果地上呢就自然成就。所以一切诸佛刹土不能跟他相比。那么诸佛有没有嫉妒呢？这凡人有嫉妒啊，有嫉妒是凡夫，不是圣人啊。圣人没有嫉妒心，不但出世间的圣人没嫉妒心，我们这个世界给诸位说天人就没有嫉妒心啊。这就是说明有嫉妒心的人上天都不能生啊。为什么升天的条件上品十善业道，还要加上四无量心慈悲喜舍啊。经教里面我们看到了，从烦恼的投诉来说，色界天以上没有成慧
啊，没有嗔恚就没有傲慢，就没有嫉妒。啊，欲界有。啊，越往上面去越淡薄。啊，色界有六层天呐，初禅以上就没有了。我们再看下面这段文，大发具陀罗尼经为诸佛有两种光明，一种常光啊，一种放光。常光者为圆明无碍，无时不照，这是常光。无论在什么时候你都看到这个光呢，大小一丈啊，四周都是一丈长光啊，头顶有光，身有光，那长光一丈，放光者呢，为一光使人惊悟，有时而照，或现或收，随意自在。啊，这放光，我们看佛讲经教学，有放光。啊，本经三次放光，续有，正宗有，流通也有。啊，这是大经。啊，通常佛的放光多半在这个正宗分。啊，一次多，有三次的不多。啊，证明这部经是大经，它有华严法华的这种架势。啊，文字不多，容易记诵。啊，便利于学习，但非常之难得。啊，放光是让听众啊警觉，啊，放光之后，佛一定有非常重要的开始，啊，让大家惊觉到，经院所指是常光。这十三愿里面讲的放光啊，是常光，这个不是放光。称赞净土佛摄受经，这一部经就是阿弥陀经，玄奘大师翻译的。阿弥陀经呢，两个本子，我们常常读诵是鸠摩罗什大师翻译。啊，这是玄奘法师翻译的，这经流通很少，很少人读这部经。啊，这个里面经说经文是有一句这么讲法：彼如来恒放无量无边妙光，遍照一切十方佛土，十座佛寺。那么这个光当然是常光。啊，是为常光之明证。那我们要注意到，阿弥陀佛的常光不可思议啊！常光遍照十方刹土啊！
这个不是普通佛有的啊。普通佛的常光不远呐、啊，啊，无量寿佛的这个常光，啊，就是这个愿文里讲，我作佛是光明无量，普照十方，这是常光，不是放光。一般诸佛放光，有的时候能遍照十方。阿弥陀佛常光就遍照十方，难怪呀、啊！诸佛称他为光中极尊，佛中之王，这有道理啊！啊，因地当中就发这样大愿，果地上啊就变成事实真相了。啊，第一愿，善导大师称他为五愿里头的一种。啊，这五种愿是四十八愿最殊胜的五愿。啊，那么阿弥陀佛光明照住之处，那就是有缘的地方。啊，没有缘的怎么照？啊，我们这个世界，我们这个地球，我们这个地区，阿弥陀佛的光照不照？照，肯定照到。啊，我们都沐浴在佛光之中，虽然我们迷惑。烦恼习气重，业障深重，佛光依然遍照啊！啊，我们展开经卷，就是佛光照我。听经闻法是佛光照我。我们念佛礼佛，佛光照我，无时不照我。啊！我们要自己能够感受到，这就好。啊，因为一切法从心想生，老是以为我的罪业很重，我的烦恼很重，恐怕不能成就，这一生。真的他不会成就，他不能往生。为什么呢？他不相信他能往生。啊，他不相信阿弥陀佛来接他。啊，这个就没法子了。啊，我们深信不疑，阿弥陀佛必定来接。不能有丝毫的疑惑。大乘教里佛常讲，疑惑是菩萨最大的障碍。我们再看下面第十四愿，初光安乐愿。若有众生见我光明，照出其身，莫不安乐，慈心作善，来生我国。若不二者，不去正觉。啊，这是二十四章每一章的结语。我们看念老的注解。第十四愿，显佛光所居立身之妙德。啊，阿弥陀佛光明之中所居的利益众生的妙德。
见我光明，照出其身。凡见佛光者，即蒙佛光照及之人，莫不安乐慈心作善，来生我国。这三句是证明，我们学习这个法门，得到法喜了。自然就体会佛光照照，我们一般讲佛力加持，这个光明照照啊，就是佛力加持。听到佛名，生欢喜心；听到这部经，生欢喜心。我们看六祖坛经，前面第一章，六祖叙述他自己遇佛的因缘，是非常偶然的买柴。这一次卖柴是客栈里头有，客栈就是我们现在讲的旅馆，把柴送到客栈，钱拿到了，要离开了，听到客栈里头有一个人在念《金刚经》，他一听就欢喜，那就是佛光。他也不认识字，从来没听过，听得很欢喜，就停在那里，一直等他把经念完，他进去敲门，问这个里面的你念的是什么？语言从这来呀。跟《金刚经》特别有缘分呐！这个缘分不是今生的，叙事的，过去生中结的。一听好像很有意思，好像很熟。好像自己曾经学过的。他能听懂了，意思听出来。经文里面讲记录的都简单了，我们想象当中他进门敲门，人家一定请他进来，问他有什么事情。他说刚才听你经，听你很有味道。你讲给我听听，那肯定是这是这样的，但这文字没记录下来吧，你讲给我听听。越听越有道理，这张别驾越听越有道理。这就发起心，这个人是个了不起的人，可以栽培。你看人家拿了十两银子给他做安家费，劝他到黄梅去参学，跟五祖去学去，有这么好的根基，不认识字，没有学过，居然能听得懂《金刚经》，张别驾念了多少年还不懂呢？他能把经的意思讲出来，这是佛光在加持我们闻法生欢喜心也如是是接触听到能够欢喜，慈心作善，来生我国，就发愿求生净土，在本经二舍王子，那就是典型的，这三句为我们做实现。
本经光明遍照品曰：欲思光者，苟灭善生，身亦柔软呐。若在三途疾苦之处，见此光明，皆得休息，命中皆得解脱。啊，这几句话，世界莫不安乐，慈行作善之意。后面经文上这话的时候，跟愿文上相应。啊，欲思光者，弥陀的光确实胜过诸佛的光。啊，经中的经典流通比其他宗派流通的肯定要多，多得太多。啊，经典所在之处，名号所在之处，就是佛光遍照之处。啊，遇到的人，苟灭善生。啊，看到佛像，所以像要庄严。让人看到生欢喜心。啊，南无阿弥陀佛名号。啊，在台湾这个地区，几乎到处你都能看见。啊，很多人应佛的名号、菩萨的名号，到处去张贴。啊，大街小巷都会看到。啊，多少人呢？相信念佛，目的不是求往生，是求消灾免难。啊，佛菩萨保佑平安，这个意思，我相信占一半都不止。啊，绝大多数是这样的心态。啊，多好啊！啊，那么今天最重要的，如何把这些功德道理讲清楚、讲明白，让人家不迷信呢？听到名号，要懂得名号的意思，消归自性。啊，名号的意思是自信觉，无量觉。日常生活当中啊，处世待人接物，觉而不迷，那就是阿弥陀佛的意思。啊，那么我们要求觉悟，就是要求智慧，比知识层面要高。啊，到哪里去求呢？到阿弥陀佛那里去求。阿弥陀佛在哪里？在无量寿经。这最直接的。
啊，世尊为我们专讲阿弥陀佛有三部经。啊，净土三经。无量寿经、观无量寿佛经。啊，阿弥陀经。啊，还有一部论，往生论。这一部论是天亲菩萨修净土法门的心得报告，那是他老人家修学净宗的跟大家的分享，写得非常好啊。啊，三种庄严就是他说的，极乐世界三种法庄严如一法具。三种庄严：佛庄严、菩萨庄严、国土庄严。一法具就是清净智慧无为法身，讲得真好啊！啊，所以心经一定要讲啊，不讲别人怎么会懂呢？念不行，念别人听不懂。啊，一定要细讲。师尊当年在世，一生讲经教学，没有一天休息。我们要常常想到啊，啊，要常常想到求佛菩萨加持啊。啊，让我们有这个智慧，有这样的发愿，啊，利益众生，帮助佛放光啊！这放光就是戒瘾的，啊，听经闻法确实明白了，狗是迷惑。迷惑他在造罪业啊，有意无意造罪业啊，明白了，觉悟了，醒过来了，善生了，我就灭了啊。应对2010玛雅灾难预言，美国布莱登所讲的，起卧扬善，改邪归正，端正心念，怎么落实呢？他没说。那我们净宗同学的回答是，落实在无量寿经。啊，细讲无量寿经，细听无量寿经，这三句话就落实了。布莱登只出了个题，没写文章啊。那文章要我们自己做，他把题出来，出去了，出好了。啊，所以身意柔软啊，柔软就是如火啊，原本跟这个是相反的
现在一般所说，功高我慢，心浮气躁，啊，通通都可以变成身意柔软，这些习气都能改过来啊！啊，长时间的受经教的熏习，好处就太多了。啊，对什么样的环境，你都能承受得了，若无其事。啊，这是功夫啊，这是佛光的加持。啊，若在三途疾苦之处，这叫三卧道了，卧道众生。啊，见此光明，皆得休息。命中皆得解脱。是因为弥陀的光明，它不是别的啊，别的光明三途众生得到了可以解脱休息，它不能解脱啊，遇到弥陀光明啊，那它就会往生了，往生就解脱了啊，现在我们知道卧道众生往生的时有所闻啊，鬼神往生的，畜生往生的，鬼道往生的，地狱往生的，通通都有啊。啊，为什么？听到了无量寿经，听到了阿弥陀佛的名号，啊，三时悉念佛事，这个法本有人说不是中峰禅师做的，是别人冒中峰禅师的名义啊写的这个东西啊流通出来的啊，现在我们可以说不管他是不是中峰禅师不要紧，他里面写的全是阿弥陀佛没错啊。啊，尤其开示里面最精彩的一句话，我心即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即是我心，此方即是净土，净土即是此方，太精彩了。啊，这些年来我们提倡用这个方法名扬念力啊，因为他每一段的这个开示都非常精彩，都很感动人啊，参与发挥的大众的力，一遍一遍的熏修得利益啊，有冥界的众生在这个法会里往生的很多很多啊，不必忌讳是不是真的中峰禅师啊，既然说了中峰禅师，我们就认定中峰禅师啊，他里面说的没错嘛，句句都是实在话嘛。
现前众生能得利益，这就是好法门呐！所以现在很多这个临界众生要求三世心莲，这就是证据，东西真好啊！好在哪里？我们细心去想想。他跟水陆法会比，跟咽口比，跟梁皇忏比，跟慈悲水忏，这些忏法来比，细念法师阴阳两立，其他这些金忏法师幽冥界的利益，这个做法师的人的利益不多，修一点福报不是鬼神吗？自己要得利益的话就说了，那中风禅师就多了里面这几番开示太好了在这个里面念三部无量寿经念千万声佛号你看参加多少人一个人念一千声佛号一千个人念多少声这不可思议所以他的利益很大这就是文明粗光听经闻法莫不安乐慈心作善的意思有礼赞这上面说弥陀世尊本法深中誓愿以光明名号摄化十方礼赞上讲这都是无量寿经跟观经上所说的阿弥陀佛在因地发深众誓愿就是四十八愿四十八愿里面有以光明就是这一愿粗光暗露有名号第十八愿用这个方法了来摄受教化十方众生又如观经云观经所说的光明遍照十方世界念佛众生摄取不舍念佛的人越念越欢喜这欢喜心从哪来的我们一般讲阿弥陀佛在加持你已经感受到了法喜充满了读经的时候欢喜讲经的时候欢喜都说明粗光暗落光明摄取真知经验遇事光者皆得往生
故云来生我国。啊，遇到这个光，佛光，啊，能不能往生，那就跟欧益大师所说的，你有心，你有愿，你就决定得生。啊，我真相信，我真愿意去。啊，强烈的感应，让你有十足的信心，那是什么？你能放下这个世界。啊，念佛堂堂主常说的，放下身心世界，提起正念，正念就是阿弥陀佛，那个感应非常显著啊，不可思议。我们早年在台中啊，星期三李老师讲经，有一个老信徒，我们也很熟，他是每个星期三都来听经。啊，没有缺课的。啊，这一天正在听经的时候，家里有人来报告，家里面失火了。他听了之后若无其事，如如不动。今天晚上再回家去。这不容易啊。听经事大了，家里失火，房子烧掉，小事啊！啊，哪个重要？发生慧命重要，生命不重要啊！啊，李老师看这个这种情形。王侯将军常常提出这种事情来赞叹，这真修行，真把佛法看得重要。啊，一般人的时候家事活，赶快就过去跑回去看去了，啊，经也不要听了。那是假的，那不是真的。说此正贤啊，光之德也。啊，佛光的德，摄受众生的德，真实的利益。啊，不可思议！由上可见，光明无量是佛身的，佛身光放光。二次光明是为利身，是利益众生的。故云。四十八愿全显发身，又云夜夜誓愿为众生故。弥陀在因地就没有想到自己，念念的都是为怎样帮助众生。
建立一个圆满修学的环境，让他在这个地方稳稳当当、平平安安的证得无上菩提，就帮助他做佛了。没有想到利益自己，那我们现在知道，这就是圆满的利益自己。因为自他是一，不是二啊。众生全都成佛了啊，自己才成大圆满呐、还有一个众生没有成佛了，自己还是有欠缺，还有遗憾。我们今天最大的困难就是这个念头转不过来，没有办法把一切众生看成自己啊，自他当中还有障碍，还有界限，这个界限划不掉啊。佛没有了，佛为什么能把这个界限化解了？道理明白了，真搞清楚了啊！像贤首过世那篇《望经还阳观》那篇文章，那一篇文章是贤首过世的博士论文。能写得出这篇文章的人就成佛了。贤首过世，大彻大悟，明心见性的。不是在这个等级，那文章写不出来。修华严奥旨。华严经怎么个修法？那个报告全讲清楚了。能写出这样的文章来，这个人就是佛陀。佛陀是佛教里面最高的学位。这一篇文章告诉我们，变法界、虚空界跟我们实实在在是一体。这一体就是自性清净圆明体。简单的讲，就是一个自性。加上圆明体。加上清净，圆明体加上这个字，告诉我们，自性是清净的，就跟慧能大师开悟的时候，第一句话是：“何其自性，本自清净。”圆是圆满，明就是智慧。圆满是讲德，圆满具足，具德。万德万能，无量的德能，他统统具足，他没有欠缺，因为原则明是无量智慧无量德能，无量智慧体是一切万事万物的本体。宇宙的本体，万法的本体，
啊，是我自己的本体，跟宇宙跟万法一个本体。啊，第一段就把这个显示出来啊，这是科学跟哲学里就缺乏这个东西。啊，科学跟哲学都不知道宇宙从哪来的，都不晓得人从哪来的，万物从哪来的，都不知道。啊，从一体其二用，这是讲什么？宇宙从哪来的？就从一体，啊，起两个作用。这两个作用，一个正报，一个异报。异报是宇宙，正报是自己。这是宇宙从哪来的？我从哪来的？宇宙正跟我是一体。就是一体的变现出来的，所以整个宇宙跟我是一体，宇宙的所有一切万事万物跟我都有非常密切的关系，有不能分的关系，这谁知道啊？佛知道啊，贤首过世知道。啊，而宇宙是几时发现的？在佛法里头，没有时间，没有空间，时间、空间是假的。那佛是怎么回答呢？当初出生，随处灭尽，讲真话。啊，这一句话现代量子力学家证明了，一点都没错，没有过去，没有现在，也没有未来。啊，讲过去、现在、未来是假的，毫无意义。啊，讲真的没有。啊，我们所看的现象好像是存在，那是一种如梦幻泡影，相似的像虚像。啊，现在科学家说作纠缠。啊，这三种现象纠缠在一起。啊，让我们感觉好像有东西存在，实际上不存在。那这些现象，十法界里现象呢，全是从妄想在所主宰，念头所主宰，一切法从心想生。啊，随外面境界，随着我们念头在变。啊，我们相信科学研究的报告是真的，不是假的。啊，报告里面告诉我们，如果我们想用这个意念，把意念集中起来，啊，他的经验告诉我们，啊，你想一桩事情，要继续想30分钟，时间短了不能产生效果，要想30分钟，每一天
一定的时间想30分钟，要想1个月。哎，奇迹就出现了。啊，就能产生效果。啊，好像我们身体，我们有毛病，天天专注想。啊，比如有皮肤病的，我这个皮肤正常了，我皮肤正常了，就想这个。啊，想到哪个地方我们想这个，1天30分钟。啊，1个月，那个皮肤上毛病就正好了。啊，这他们的报告啊。啊，很多人做这个实验的，实验成果科学家收集，收集证据啊。啊，证明这个念力啊。控制物质环境是真的，不是假的。啊，实在讲的，这也就是一种修定的方法。佛在经上讲嘛，至心一处，无私不办。啊，也叫止心一处，我们把心定在一个地方，它就会产生效果。它就会让这些物质环境产生变化。啊，物质，一切物质都是刹那刹那在变化的，没有不动的。啊，指挥这个变化的就是念头，谁的念头？自己的念头，不是别人。我们再看下面第15愿，啊，第15，寿命无量愿，这一愿呢，也是善导大师指出了5种重要的大愿里头的一种，啊，寿命无量，寿命无量愿呢，这个地方的经文，我作佛事。寿命无量，就这一句。下面这两句应该要放在底下第16愿，第16是声闻无数愿，啊，要放在这个地方。第16愿呢，声闻无数啊，应该是各种天人无数，寿命一切无量。假令3000大千世界要这样记，啊，这个地方，这个扩判经文有一点错误，啊，在印的时候把它移过去，啊，因为它这个底下也有一句“寿命一切无量”，啊，但是。各种声闻天人无数，啊，可能是过去判的时候，因为底下有寿命一切无量，放在这个地方，啊，在24愿里头呢，没有关系，它是因为连在一起的，啊，这2个愿连在一起，可以这样说的，啊，如果把它分开了，还是寿命无量这一句。就是寿命无量愿，此章含寿命无量及第16啊，声闻无数愿，2愿在其中。啊，所以这个分法勉强也可以。哎，但是明显的。应该把
第二句是放在后面，啊，至于寿命无量愿中，即指佛之寿命无量，皆名各种无数声闻，天人寿命一切无量。今此一愿，在位矣，分为两愿，可见今之慧本。啊，今此慧本之四十八愿，所摄弥陀愿德，广于任业苦矣。这就慧基本呢，圆满。啊，慧基的好，寿命无量，是佛。我作佛事，法藏比丘成佛的时候，寿命无量。这个无量是真的无量，不是假的。古大德注解有说，这个无量是有量的无量，啊，为什么说是有量的无量呢？因为佛住的报土是十报庄严土，十报庄严土是四十一位法身大士，他们所住修行的住所。啊，从原教初住到等觉菩萨，都住在这个地方。啊，他们为什么会有这个图？我们现在明了。啊，我们是从断烦恼、断习气里面呢悟出来的。啊，古人也有说，但是都不清楚。我们学习的时候疏忽了，太大意了。习惯我们都明了，阿罗汉断见思烦恼，见思的习气没断，见思烦恼只要一断，就超越六道轮回，啊，他就不住六道了，他住四圣法界的声闻法界。他提升的自身无法解决了，啊，见思烦恼没断呢，决定在六道，他出不去，啊，见思烦恼就叫做执着，华严经上执着，啊，那就告诉我们，执着要不断，出不了轮回，啊，阿罗汉断掉了，于一切法不再执着。知道什么？全是假的，全是空的。啊，但是习气在。啊，那么到四圣法界、声闻法界里面去，断习气。习气断尽了，他升级了。这个升级就是变异生死。啊，他就变成圆觉了。他不是声闻了，啊，变成辟支佛了，啊，在辟支佛这个地位上，断尘沙烦恼，啊，尘沙烦恼断了，他就升级了，啊，他不叫辟支佛了，
他升到菩萨了。啊，他是菩萨了，便于生死。但是尘沙烦恼断了啊，他还有习气没断。所以在菩萨这个地位上，要把尘沙烦恼的习气断尽。啊，断尽之后，就是尘沙烦恼是分别，分别的习气都没有了，他又升起了。四生法界的最高的佛，啊，十法界，十法界里面的佛，啊，就成佛了。你看，见思、尘沙、习气，通通断尽了，就是十法界的佛。那么，十法界的佛，他要断的就是无始无明，无始无明断掉了。他就又升起了，离开十法界了。他到十宝庄严土，就是圆教初住菩萨。啊，无明烦恼断了，无明烦恼的习气没断了。啊，带着无明烦恼的习气，到十宝土。无始无明的习气没法子断啊？为什么呢？无始无明就是起心动念，无始无明断掉了，就是不起心不动念。诸位想想，不起心不动念，你还有什么方法断习气？所以无明习气没法子断了，带到十八土啊。什么方法断呢？随他去吧，别去理他，时间长了自然没有了。啊，要多长的时间呢？要三个阿僧祇劫，这么长的时间。所以叫无量寿啊，这个无量是叫有量的无量啊，三大阿僧祇劫，习气自然没有了啊，没有了啊，十宝庄严土也没有了啊，他到哪里去了？到常寂光去了，这真正圆满了。究竟圆满了，只要无明习气没断，他就离不开十宝土。啊，一断了，十宝土就不见了。啊，那叫究竟圆满，无上正等正觉。啊，这个我们把它搞清楚了。啊，菩萨果位全在放下。啊，不是在你知道不知道，知道没有，要真放下才行。啊，那么我们也就晓得了，这些暴徒一真庄严是究竟怎么来的，我们要搞明白。啊，回到常寂光，常寂光什么都没有，就是回归自信。现在科学家叫回归零点的零量点。啊，零点零量点的很像佛法讲的常寂光。啊，讲的这个自信，回归自信了。啊，但是数学里头零是什么都没有，佛法里头自信它是什么都有，所以什么都有啊，它没有现象。啊，佛法讲隐性，
完全隐藏，没有表现，什么都有。有缘它就现象，什么缘呢？众生有感，它就有现。设法界的众生有感，应以什么身得度，他就现什么身。不是自己意思，他绝对没有起心动念，他连起心动念的习气都断掉了，他怎么可能起心动念？但是他非常灵敏，众生也有感，他立刻知道。随着众生的感现身说法，帮助众生。众生想见佛身，他就现佛身，他自己没有意思，没起心动念。这个现是自然的，就是《楞严经》上说的。随众生心，因所质量，随心应量，随众生的心，不是自己，自己没有起心动念，没有分别之处，所以这一点我们要了解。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示现的八相成道。讲经说法49年，他没有起心动念。他要是起心动念，他是凡夫。他是从常寂光里头来的，不是从十八图。十八图里头也能来实现。他无始无明习气没断了，常寂光里面来的无始无明习气断尽了，不一样啊！在这个十八图里头，原叫初度菩萨，也能跟十法界众生起感应道交。他起不起心动念？不起，他也不起心动念。所以，他的作用跟常寂光、妙觉如来的作用没有两样。那个无明在不碍事，碍的是什么？碍的是他回不了常寂光，就碍这个事。除这个之外，他什么事都不碍。跟设法界众生感应道交，跟妙觉如来一模一样。无始无明习气断掉了，才能够回常寂光。障碍就在此地。我们学佛学了这么多年，总算把这些东西搞清楚、搞明白了。这个东西好多好多，我们初学的时候，这些大的都说不清楚。说到最后他讨厌，他发脾气了，以后不敢问了。他就怎么太啰嗦了。说我妄想这么多。追根究底。大的也没错，叫我们回去老实念佛，别胡思乱想。这个答的也不错。可是我们不清楚，总是有疑惑。这么多年在大乘经里面怎么搞清楚了？搞明白了。断疑才真正生性啊。有疑，这个性根没有办法生不起来。我们看注解，后头这一段。
第十五，寿命无量圆照，首尾彼土教主，寿命无量，阿弥陀佛了。阿弥陀佛自己寿命无量，才能叫所有大众寿命无量。这个里头最重要的就是凡圣土跟方便土啊，十报土没问题，虽然三大圣期间是有量，但是有量跟无量它接下来的，它当中没有间隔啊，无时无明息息一断，它就变成真的无量，回归常寂光就真无量，那不是假无量啊，到那边去是有量的无量，最后是真的真的无量的无量啊。但是凡圣同居土，方便有余土，不然呢、啊？极乐世界这两土也是无量寿，这个是他方佛国土里头所没有的，只有极乐世界独有。啊，这是什么原因呢？这是阿弥陀佛本愿威神的加持。换一句话说，这个寿命都是依靠阿弥陀佛恩惠也，阿弥陀佛给的。我们讲啊，阿弥陀佛保佑啊，阿弥陀佛加持啊，这一点多假。啊，那为什么别的佛菩萨加持你得不到？你不到西方极乐世界，阿弥陀佛加持你，你也得不到。什么原因？在极乐世界天天上课，天天学习，道理就在此地。他没有叫你空过啊。那在经典上说得很清楚啊。啊，阿弥陀佛讲经教学没中断呢、啊。换一句话说，你在西方极乐世界速度很快呀、啊、很快向上提升。去的时候是凡夫啊，很快你就入了境界啊，入境界是极乐世界是大乘，没有下乘，也佛乘啊，它里头有十信位证得初信位，你就升级了，升到方便土一年级。那就变成正课僧了。啊，换一句话说，升到同居土，很快呀、啊、你就入位了。啊，入菩萨的地位呀、啊！啊，实心在方便土修圆满了，就升到十宝土了。啊，这个是要教学。
啊，那我们相信在极乐世界学习速度非常之快。啊，极乐世界的人，极乐世界叫光明世界，每个人身上放光，阿弥陀佛有圣光，所有天人都有圣光。啊，光明世界没有黑暗，没有夜晚。啊，所以他学习，他不中断。他们的身体是法性体，居住的国土是法性土，这个要懂得。法性土是什么？是心性心变的。我们这个地方居住，是通过阿赖耶识啊识变。虽然是心性，但是识把它变的，识做主，心不做主。啊，所以我们是法相土，极乐世界是法性土，不一样。我们是法相身，他是法性身。法性身永恒不变，法相。刹那刹那在变，但弥勒菩萨讲的一秒钟多少变化，1600兆啊，我们这个身跟土都是无常，它刹那变的，极乐世界不是的，它不变，你凡圣同居土也不变。啊，生到极乐世界，凡圣同居土下下品往生也是法性身，乃至于遍地受生都是法性身，啊，这还有什么话好说呢？太殊胜了啊！我们要知道它殊胜了，所以才能把这个世间一切全甩掉，不再搞这个玩意。知道这些东西通通都是惹麻烦的啊，搞得我们受这么多的辛苦啊，不能向上提升啊，所以真把它通通放下，真智慧啊，放不下愚痴啊，放下是真实智慧啊，一心一意，我就去西方极乐世界。啊，我哪里都不想去。啊，我就跟阿弥陀佛，跟定了。啊，这一尊佛，一个修学的场所，决定成无上正觉。啊，这叫寿命无量啊！如《法华经》说：“山海会如来，寿命无有量。”就像阿弥陀佛一样，以悯众生故。为什么要长寿？怜悯众生呐！啊，底下有解释，盖教主度世时短，则化世短促，众生难遇，遇不到佛啊，寿命太短了。在佛没出世之前遇不到，佛灭度之后了又遇不到。啊，这就是时间太短。啊，释迦佛住世这80年，
啊，80年中国人讲啊，中国人算虚岁，出生就算一岁，外国人算十足年龄，释迦牟尼佛住世49年，所以众生遇佛不容易。那么佛大慈大悲，现无量寿，啊，教主常住在化缘无穷啊，利生无尽啊。当然，成佛了，要看众生的福报啊。众生有福，佛常住。众生没有福，没有福人不学了，不听话了，甚至于还造谣生事毁谤佛陀，那造的是地狱业。佛又不愿意看到人堕地狱，就不来了。啊，众生有福是什么呢？好学，好善。好德啊，尊师重道，佛就常住。啊，常住教化众生的语言就无有穷尽了。啊，什么时候都可以遇得到他。啊，利益众生无有尽时，故诚心赞誉福寿无量啊，化道智德也，谁不克量此愿啊？弥陀发这个愿呢，众生欢喜，因为有这一愿呢，可以长时期跟佛学，没有一个不成就的啊！发的是无量寿的人，你到极乐世界决定一生成就啊！极乐世界一切设施是我们想象不到的，又弥陀是报佛，极乐是报土啊！这个报佛，十宝庄严土啊！教主寿命无量，是真实无量，非有量之无量。以现在语言表之，寿命无量，指绝对之无量，非相对之无量。这话说正确啊。啊，为什么呢？极乐世界去往生的人，往生就上学啊，入学的人啊，每一天不知道有多少啊。他那个学校入学是插班的，不一定都是从头念起的，从头念起当然很多啊。凡生同居图下下品往生，就等于说是从头念起的啊。当中的全插班的啊，有人到同居土，有人到方便土，有人到十宝土，每一天去的人多少，这个我们要知道。每一天在极乐世界毕业的人有多少啊？在同居土到等觉菩萨了，最后一品无始无明习气
叫生相无明，断掉了，十八图的相没有了。所以《般若经》上告诉我们，凡所有相，皆是虚妄，包括诸佛如来的十八图，也不是真的。告诉你，那你也不要留念，你才能入常寂光。你要留念那个地方，常寂光就去不了了。啊，真正觉悟啊，不是假的觉悟啊！啊，那么殊胜庄严的宝土都要舍离呀！啊，同居土，经上描绘的极乐世界全是同居土。为什么呢？十八图描绘不出来，说不出来。啊，不但十八图说不出来。阿弥陀佛的四圣法界，就是方便图也说不出来。啊，所以经上种种描绘全是凡圣同居图。啊，你要留念，你就离不开呀。不留念就提升了，就往上提升了。啊，所以凡所有相，皆是虚妄，比什么都重要。要常常记住啊，决定不留念呐！啊，我们在不断向上提升啊，一定要。证得究竟圆满无上菩提啊，华严经上讲一定要证得妙觉如来的果位啊，古大德说有量的无量说无量的无量，我们真的都搞清楚、搞明白了。两种说法都没错。啊，有量的无量是在修学的阶段，无量的无量是毕业的阶段。那么，阿弥陀佛本身。确实它是无量的无量，是现在十八庄严图啊，是十八庄严图里面的报身佛啊，它的本身是在常寂光里面的化身图法身佛啊，法身没有形象。我们常讲的三种现象都没有，法身不是物质，也不是精神，也不是自然现象。这法身没有相啊，法身佛，《华严经》称作毗卢遮那，毗卢遮那是梵语，翻成中国意思叫。变异切除，他没有现象啊！变异切实，变异切除啊！我们在不在化身佛身相里面、身土里面？是，从来没离开过啊！化身是本体，宇宙万有的本体啊，就是贤首过师所说的自性清净圆明体，那就叫化身。此愿
下面啊，这愿底下说过中人民寿命一切无量，啊，佛的寿命无量，过中人民，特别注意人民两个字，为什么呢？这是凡圣同居土，包括下下品往生，包括边地宜城往生，那都是人民。只要生到极乐世界，寿命都是无量。啊，这句话重要啊！啊，陈显法师说：“人民寿命无量，净土第一德也。净土无量功德，这是第一。啊，寿命是第一了。”没有寿命的全部落空啊。那什么都得不到啊。所以头一个要有寿命。接着他说，修行佛道者，四魔为空啊，生死间隔了，蜕变根本也。这话说的千真万确，修行人最怕的就是死啊，把死看成非常恐怖。为什么呢？一死，我们道业没有成就，又堕落了，随业流转呢，这个很可怕。啊，学佛为什么要那么长的时间？就是因为进进退退，进的少，退的多。啊，你说人死了，算你这一生修得很好，持戒修福积德，啊，来生怎么走到人间来？像悟达过死，说是学得不错啊。涉世不涉人生，死了以后又到人间来，还算不错，还记得，又出家修行，一世一世的修，累积到涉世。他要不出家，帝王命，那个佛报要传十几代、几十代呀。那帝王命啊，他出家了，做过师，啊，所以出家当个过师也不简单呐，也要十世以上啊，没有十世以上啊，当不上过师啊，你没了个命啊，所以这个东西不能贪求啊，我要想做什么，那叫大妄想。你真正修成了，这自然的，不是你去希求的，自自然然的。所以自己要有实德，真实的德能德行，不能有丝毫勉强。其实人生在世，古人说的话说得对。一生皆是命，半点不由人。那个人说，人是自己，我要想怎样怎样，不行，你没那个命啊。一生都是命给你注定的，命可以改变，改变是你心改变，行为改变，命就随着改变。了凡四训是很好的榜样，很多同学都读过。看过了凡四训，你就会相信命运。如果看过了凡四训
还不相信，还自己以为怎么样去，那对了凡四训是完全没有体会到。你只是听一遍的故事而已，里面的真正道理、理论啊，真实的现象你没体会到。啊，体会到像他那样学，你的命运很快就转变了。啊，他在一年当中能改变命运。所有的人跟他一样，那种坚定的愿心、毅力，啊，发愿要改过自新，我相信一年肯定命运改变。真快啊！啊，袁了凡能做到，人人都能做到，那是世间法，小事一桩，跟佛法比差太远了。佛法是叫你做佛去，一生都能做佛。啊，一生改善一点命运，多一点收入啊，这个级别再提升一点，这小事啊，跟成佛怎么能相比啊？啊，成佛都行，何况世间这些小事？啊，当时云谷禅师没有把它讲透啊！啊，如果讲透了，袁了凡当时就做佛去了啊，不想再做官了。啊，做官积功累德能累积多少？很少很少一点的。现在我们知道积功累德最殊胜的念佛啊，所以我们决定不能瞧不起这个乡下的阿公阿婆，真了不起，他一天到晚佛号不间断，心里是佛，口里是佛，看一切众生都是佛，他往生十报庄严土，我断定上辈往生，不敢说上上品，上上品、上中品、上下品，这个三类是他们的去处。为什么？那积的功德太大了嘛！一句一声佛号，无量功德了。所以你真懂得了，你不念佛，你还有杂念的时候，那多可惜啊，把你的光阴全空过了啊！你一天24小时积多少功德，所以念三天可以把阿弥陀佛念来，道理就在此地啊。他为什么呢？你功德太大了啊！没做功德，念佛就是功德，念佛是无量功德，没人晓得做多少的好事，不如在家念几句佛号啊！我们要是不细读这部经，我们怎么会知道啊？真正不可思议啊，用清净心去念，平等心去念啊，跟那功德就越来越殊胜了啊。现在时间也到了，我们今天学到此地啊。